新民有什么事你好好说。王新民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对不住了，弟妹，有个共匪在附近消失了，我们奉命搜查在这儿的所有的住，也包括你们家，希望你配合。这个表妹，你看来那么多朋友，我先走吧。表妹，走吧走吧。哎，这位是？那是我老表哥呀，小生结婚的时候不是见过吗？哦，好，走吧走吧。哎，好。妈，来，把孩子抱上去。嗯，这有我呢，快去。王新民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昨天不是刚来过吗？昨天是私人拜访，今天是执行公务。别跟我私务公务的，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不愧是魏司令的女儿啊。弟妹，实话实说，我有兄弟亲眼看见他跳进了你们家的院子。哪个兄弟看见的？啊，就是他，盛三儿，说说。处长，你看见的是吗？哪只眼睛看见的？两个眼睛都看见。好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看错了，我把你两只眼睛都给你挖出来，都给我滚！弟妹，不要为难我们嘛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。你看，这是局里的搜查令。再说，你的父亲和你的丈夫都是党国的人，有些事情你应该明白啊。你这意思是我今天拦不住你了？行，请给我搜。王新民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儿要搜不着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好啊，如果真是那样，我会亲自给你赔罪的。喂，兰兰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处长，没有。处长，一楼搜了，没有。没有？嗯。二楼看了没有？没呢。上二楼看看。是。哎，你们上二楼给我轻点啊，我儿子睡觉呢。还有，进我房间的时候也轻点，我的衣服太贵，你们赔不起。听见了没有？别把魏大小姐的衣服给弄坏了啊！是，去吧。哎，我让你轻点呢。走，上这屋看看。搜仔细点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暗格、密道可以藏人的地方。这镜子怎么镶在墙里头啊？你见过这样的镜子吗？没见过。王新民，你给我出来！小程，你总算回来了。他们说咱们家有共党，非闯进来搜，把咱们家弄得乱七八糟的。林队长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这有搜查令，你要看看吗？奉谁的命啊？你应该知道啊。行，那我问问熊局长是奉谁的命？林队长，我们局长怎么说的呀？你们党通局是想玩我，对不对？你看你说的，你是保密局的行动队长，又是魏司令的女婿，我们怎么敢呀？王新民，我告诉你，你今天最好把他给我搜出来。好吧，为了弟妹和大侄子的安全，我们会的。处长，发现了这个。林队长，那个共党受了伤，这就是证据。实在是太愚蠢了。这是兰兰曾经用过的纱布，你没看见上面的血已经变黑了吗？
是弟妹的伤早已经好了呀，干嘛要把这个纱布留到现在呀？啊，弟妹，新民，嗨，我忘了把它给扔了。你想居家过日子，谁那么仔细那么讲究，非得把它给？再说我也不知道你来搜查呀。王新民，你都听到了，你既然没有找到人，不会凭一块旧纱布在我们家赖下去吧？我告诉你，我孩子身体不好，你们这么闹，要是惊扰了他，别怪我跟你撕破脸。处长，没搜到。处长，没有啊，没有。搜过瘾了吗？不是你他妈看见有人进来的吗？处长，闭嘴。林队长，是我的属下不利，打扰打扰了，干嘛？对不住啊。日后我定登门赔罪。慢走不送。撤。哎，等等，那两只眼睛看见的，给我把一双眼睛留下再走。弟妹，你下不了手，我们都是为他。滚！小程，他们要找的是不是你那什么远房表弟？他什么人？别说了，小点声，没走远呢。胡子，出来吧。来，怎么话呢我？你刚才也在这儿吗？你一直在这儿吗？哦，我来了。这个镜子后面有一个夹层。我以前没告诉你，是以前的房主留下的秘密。这屋子到底有多少我不知道的事儿啊？还有，他到底是谁？为什么要躲着党通局啊？人家王新民来搜家里，口口声声说要抓共匪。你不是说他是被追杀的远房表弟吗？你认识老表舅吗？我觉得老表舅根本就不认识你，你不是他儿子。兰兰，有什么话咱们回房间说啊！不，有什么话在这儿说。我看你编什么还？合着你们三个人编了一故事，把我蒙在鼓里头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走吧，啊，走走走走。妈，瞒不住了。我就觉得他是共产党，你还行了吧你？这周围都是耳朵，小点声儿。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，林孝成？你知道吗？赵峰是我亲弟弟，而且你看我妈这几天难受的，她一直在求我。你妈这是在害你呢。楠楠，对不起，我让你跟平安置身于危险之中。你现在别跟我说这个，我得找你妈去，现在就让她走。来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只要能让虎子留下来把伤养好，到时候你们想留他我都不留他，我都得赶他走。兰兰，妈求你了。妈，您别求了，他们也有他们的难处，我还是走吧。走？你上哪儿去啊？能上哪儿去啊？到处都是眼线。你放心，就算是我真的被抓了，也不会说出你跟我的关系。你想说什么呀？我想说我是不会连累你，还有嫂子的。虎子，你上哪儿啊？兰兰，干嘛呀？我是那么不通情达理的人吗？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，你们一家子合着伙着骗我。哦，合着你们是一边的，我跟王新民是一边的。兰兰，不是，这事儿得怪我，是我让孝成啊瞒着你的，别生气，千万别生气。妈，别说了。嫂子，其实这事儿赖我，是我的意思，我是怕你知道了把我撵出去，我才让林孝成那么说的。
这一家是团结的。我要不让他在这儿待着，你们也不会让我在这个家待下去吧？哎，你看你说的怎么会呢？算了，随便吧，你决定。哎。我看我还是走吧。你去哪儿啊？妈，你现在走不知道要添多少的麻烦，妈都急死了，你看见没有？你走，你走，你说的轻巧。你走了，妈又逼我去救你。行了，我下次不会让他们那么轻易的闯进来。谁让你？我告诉你，你别说话了，老老实实到你的房间去，关好门，注意点。妈，我去哄哄他。妈，行了，听你哥的吧，快点回屋去。看你明天能不能去爸那儿一趟，让他给挡东西。好。怎么了？奇怪，我为什么这么快答应是吗？没有。我告诉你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的道理，我懂。兰兰，你看我们家的事儿让你为难了。什么叫你们家的事儿？这不是我的家吗？其实什么共产党、国民党的概念我都没有。你跟我爸都是国民党，所以我才讨厌共产党。不是，可你弟现在也是共产党。我昨天看着他抱着平安的时候，我觉得他这人挺好的，挺可爱的。我在想，共产党是不是也不都是坏人？我告诉你，我最生气的人就是你，合着哄骗我。跟你过一辈子的人是我，不是你妈。如果说非要画一小圈子，那就应该是你、我和咱们的孩子，对吗？知道错了吗你？嗯，错了。那你说咱们会有事吗？不会有事儿的，咱不会有事儿的。有这样的事儿？我倒是没什么，可是爸，欺人太甚。孩子他还小，又是早产儿。行了，兰兰，别说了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喂，熊局长，我魏振邦。哦，啊，魏司令啊。有点事儿，麻烦您到我家来一趟。好，我马上到。今天这么一闹，他们暂时应该不会再来了。周峰啊，你完全可以弃暗投明，我可以做你的介绍人。万一，啊，我是说，万一你被他们抓住了，我可以说，你已经给我策反了。都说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。就国民党眼看都要完蛋了，你还让我往泥潭里跳？什么叫我们眼看就要完蛋了？你们这一小撮人是乌合之众，你知道吗？不要以为你们侥幸打了几次胜仗，最后的胜利就一定属于你们。顶多是划东西而治嘛，大西南还是我们的。我看你是中毒太深了。现在的形势你真的看不清楚吗？我们解放上海用了不到一个月，你们丢了经济中心，解放奉化，蒋介石连老家都丢了，国民党气数已尽，你现在早点悔过自新才是真的。这个家永远不可能姓顾，
我们的父亲是被共产党杀害。即便真的是这样，那也是我们的父亲做了叛徒、组织上不得已的行为。共产党比你爹都亲吗？你真的让我长了见识，张峰。哎，你不要说了，这个家我说了算。从今天开始，只谈生活，不谈政治。我跟你没有生活可谈，而且今天的政治是你先谈的。魏司令，都怪我管教不严啊！我带下面的人跟您请罪来了。孙局长，您坐。啊。老哥哥，您是老中统了，做事要有分寸。事情嘛，我也不知道，啊，他也不向我请示。你看，弄出这种事情来，我已经训了他了。我刚要处分，您电话就到了。他是不是和我们家少成有什么过节？不是公报私仇吧？司令言重了，我哪敢呢？这次纯属是个误会。这有你说话的份吗？司令，您看这事儿，这次没出什么事儿，我看在您的面子上，就饶了他。可如果再有下一回，我绝不轻饶。可不谢谢司令。谢谢魏司令。哎，司令您放心，我保证绝对不会有下一回。局长，他居然敢命令您，他以为他是谁呀？他住嘴！你还没被骂够吗？脑袋进水了？哎，我要的是证据，不是你的推测。撤，把人马上撤掉。局长，你别忘了，在搜查之前你说过的，要是搜不到东西，你辞职。好，局长，我马上把人给撤了。局长，请。哭了吗？别哭了。嫂子，走进来。干嘛呀？好了好了，嫂子你过来。嫂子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嫂子，你让我试试。干嘛呀？你行吗？让我试试。哎呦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哎呦，好了好了。哎呦呦呦，宝宝乖啊。宝宝乖。哎，你个臭宝宝，妈妈哄你哭，人家哄你就不哭了。可以啊，你哄孩子这么有一套。我们首长的老婆战死，孩子都是由我们警卫班的兄弟带大。你们共产党的首长？嗯。你们共产党的兵还负责带孩子呢？不光带孩子，我们管的事可多了。那你跟我说说你们共产党的事儿呗。听说你们特别爱吃什么草根啊、树皮啊，反正就不吃正经玩意儿。嫂子，我们也是人，要有饭有菜，谁不愿意吃啊？可是追兵在屁股后面咬着，为了活下去，我们只能什么都吃，那都是没办法的办法。可你们占领的地方全都共产共妻，对不对？啊？怎么了？不是吗？嫂子，你这都听谁说的呀？想象力还挺丰富。我跟你说啊，有机会你应该去延安看看，或者北平也行。现在去哪儿？哟，你回来了。啊，没有，他跟我说共产党的事儿呢。林安，爸爸回来了，来，爸爸抱。哎哎呀，林安真乖，哎呀，真乖，哎呀。快睡着了。我警告你，以后不要给你嫂子洗脑。我还正想问你呢，你跟嫂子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你说共产党什么呀？你别走，你别心虚。不，共产共妻怎么回事？草根树皮怎么回事？平安，叔叔疯了，我们不理他，快走。你说谁疯了？
做思想工作要有耐心，特别是像你哥哥，这么多年了，你哪能一下子让他接受？伤恢复的不错，你还是得多加小心一点啊。对。妈，哎，帮我拿件东西。啊。对，我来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什么意思？你还装蒜？你现在连妈都不相信是吧？出去！我兄弟死的账我还没给你算呢，你现在又犯我手里。我说的话你没听见是吧？出去！林校长，那天要不是妈拦着，我早就把你干掉了。今天你要是不给我个说法，我要你好看！要我好看？好啊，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呢？妈，这是在您房间发现的。那什么呀？窃听器。什么器？也就是说，您在房间里的一言一行，哪怕您打个喷嚏、咳嗽一声，都在您亲儿子的掌控之下。妈，我刚看见。不是你还能是谁？不是你们这又吵什么呢？这是。有人做了见不得人的事儿，我们在这儿三堂会审呢。怎么说话呢你？林耀成，这窃听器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今天必须给妈说清楚。什么窃听器啊？小成，你在妈房？妈，这个窃听器是王新民装的。王新民他很早就在咱们家里装了窃听器，只是你们不知道而已。这王新民现在胆子越来越大了。那咱们俩在屋里说那些话，他是针对妈，不是针对我们。林孝成，你好歹是保密局的林队长，你撒谎能高级一点吗？这要真是王新民装的，我进来第一天他就冲进来抓人了，你现在早就在党统局的监狱里蹲着了。哎呀，是。不，妈您别走，今天他必须把事给您说清楚。哎，你别得理不饶人的啊。妈，您不是非得在这儿受这口窝囊气，您还有一个儿子可以靠，您跟我走。行了，去回屋去。妈，小成，别理他，他就这脾气。这王新民也真是。小成，你干嘛把家里弄得跟特务机关似的？这次我也不站着。妈，我检查了一下，应该就这两个，但是没有专业工具也难说。妈，这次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哎呀，我早就知道，他又不是第一次给我放了。什么？毕竟我有值得怀疑的地方啊。虽然他是我儿子，可是我们不是一条战线的人呢。你准备把你哥怎么样啊？那行了行了。谁让你进来的？你还想干什么呀？虎子，妈，什么也别说了，妈理解你。毕竟你是在那种情况下把我给救的，多留点心也是对的。妈，对不起。真的没什么，妈不怪你。那就好。只是你们兄弟两个……妈，我不求他能理解，毕竟是国共两党有区别。可血浓于水呀，这跟党不党的有什么关系呀？
明白你的意思。小的时候你多疼他呀，他也那么向着你，他整天都趴在你背上，你背着他，这些都忘了吧？我记得。你肯定都忘了，他也忘了，把这些陈谷子烂芝麻都一股脑甩给妈了。处长，我们的人到底是撤还是不撤？不能撤，撤了就前功尽弃了。哎，那熊局长他不是说？他说他的，我们干我们的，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。明白。回来了。啊。这药。给他，我怎么去啊？你自己去嘛。新的药，自己记得换吧。这么大人了，别总是麻烦妈。笑什么呀？有那么好笑吗？我笑了。你看什么呀？有什么好看的呀？该干嘛干嘛去。你怎么着又把嫂子给惹上了？还不去哄哄去？我不哄。我凭什么哄他呀？你知道吗？他今天一早就出去玩去了，把孩子一个人扔在家里。这孩子一天多少事儿啊？妈就给他带着，带了一天，回来以后一个字儿都没有，一句谢谢都没有。哟哟哟哟哟！但人家是那么漂亮一千金小姐，对吧？嫁给你这么个处德行，你就应该迁就迁就。我凭什么应该迁就他呀？我够迁就他的了，我再迁就他，他骑在我脖子上拉屎了！我告诉你。哎，这女人嘛，哄哄就好。你别跟我提这个，这不是我的个性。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哄她的。我哄她，我再哄她，我得给她每天上供，给她烧香了。不是跟你有关系吗？赶紧回屋关门睡觉啊。行，你脸皮薄，我去试试。哎，用不着啊。你滚。嫂子，是我。嫂子，你来干什么？嫂子，你还让林耀成回来睡吧，他没地儿睡，非得上我屋。不行，他现在脾气越来越大了，动不动就冲我吼。他是不是觉着我把孩子给他生完了，他就可以这样对待我呀？不，那不能，他胆小着呢。刚才在楼下还哭丧着脸，说什么这下完了。我就说他，我说你这么大年纪还怕老婆？他瞪我。他说他这是疼老婆，怕老婆不好吗？也没什么不好的，我这不是没老婆吗？以后我要有老婆，估计我也怕。嫂子，林孝成他抹不开面子，他让我上来求求你，让你开个恩。开不了恩，我必须让他长长记性，他不能这么对待我。别呀，嫂子，那他要不回你这儿睡，晚上我也睡不了了。你怎么睡不了？你屋里那么大张床呢。不是床的事，我怕他晚上睡觉打呼。睡觉不打呼，那他脚太臭了，晚上熏得我睡不着。你再编点别的。啊啊，好的，好的，
就这么定了啊。碰一鼻子灰吧。我刚才就跟你说了，让你不要去，不要去，你偏去。我告诉你啊，不能惯着，唯一的办法不理他。嫂子不生气了，让你上去睡。不，我还生气呢。不，他不生气怎么了？我还生气呢，赵峰。对，你继续啊，继续端着你的臭架子，愿意睡沙发随便你，好吧？我是回屋睡了，睡床去了。不，赵峰，什么叫我愿意？不，赵峰，睡沙发怎么了？睡沙发，睡沙发丢人吗？睡沙发怎么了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是不是？兰兰，不是我说你，你看啊，你都已经是当妈的人了，没事不能闹。你喊。我告诉你，要不是赵峰跟我说你脚臭，我不会让你回房间的，知道吗？不，他说我脚臭啊，我脚不臭，你这在胡说八道。你以前天天骗我，跟我说要有事肯定向着我，呵，现在全向着你妈了，是吧？不能够啊，没有的事儿，兰兰。你的头没有了。立着干嘛呀？又不洗澡？哎，哎，昨天晚上谢谢你了。什么呢？来来来，妞妞打得对，他们都是坏人。小叔叔了吧？我也不知道叔叔现在到底怎么样了，一点消息都没有。到屋里坐坐。哎。最好，最近都好啊！啊，还行还行。啊，那个都请了，是胡子发现的。啊，组织上已经联系好人了，随时可以送赵峰同志出山城，先把他送到金刚碑。到了金刚碑以后，有人来接应他。至于怎么从你们家出去，恐怕得李小成来想办法了。我来跟他说。那段好听，到时候我再教你啊！我先走了，没事，常来。哎，好了，不要送。哎，行行行，慢走啊。哎，不灰心啊！现在我这连环马了，就诚心送我吃是不是？你这人真有意思，你下戏好玩的事儿，你那么认真干什么？是。妈，没事，我们这下棋呢。没事没事，下吧，我给你们做饭去。哎。我跟你说啊，这棋我还没落手呢，不能算是回棋。什么没落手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什么棋品啊？棋品就是人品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你人品好，你刚才回棋你忘了是吗？你刚刚回的，我这还没落手呢，还。你松开。这什么？你们国民党就这臭德行，说了不行了还得行。不是你们共产党好，得寸进尺，这叫贪得无厌，你知道吗？将军，还有废话吗？不是，不对，这居怎么就到这儿来了？不对啊，这琴。有时候我就想啊，你要不是国民党就好了。我跟你想的一样。妈跟我说你也不容易，你看妈多疼你，以后你就别瞎猜了。行了，
用不着你说。刚才应该是，我跟你说啊，不对，刚才妈进门的时候，对吧？我没走那步棋，那现在该我走。现在，将军，不，哎，不是，等会儿，怎么就该你走了？不是该我走，我走的这个吗？我叫你去，对吧？不是你去走不到这儿，你看啊，我跟你说啊，妈刚才进来，走两步，谁应该该我走啊？谁走两步？哎，你看啊，妈刚才进来，妈刚才进来的时候是你要悔棋，对不对？不，然后不是刚才这不是叫悔棋，我没落手呢，对吧？这棋我不走，我不走这一步，我现在这，哎，妈，将军了。哎，这不，你是我弟弟，对吧？一盘棋嘛，无所谓的事儿。哎，你想一想，我要不然，你看，咱往回倒一步。别，咱别倒，输了就是输了。有能耐，你们国民党打仗也这么厉害啊？什么奇品呢？怎么样，机票搞到了没？别说两根条子，就是现在呀，你再加两根，恐怕也弄不到。机场那边的事儿啊，你比我清楚，都被军方控制了。所以说我才让你上黑市上去弄嘛。现在呀，谁不想留条后路啊？哪那么容易？到时候共军来了，命没了，金条有什么用？反正呢，你出的那个价格呀，我现在搞不到。你要我再想想办法也可以，除非呀，你加到这个数。你抢钱啊？我王新民，我是吃俸禄的，我上哪儿找那么多钱去啊？大哥，你弄钱有你自己的方法。队长，在你的通知我已经放到您办公室上了。嗯，知道了。阿富阿贵，到，过来一下。把门关上。我可以信任你们吗？那当然了，哥，为了你，我们俩杀人放火都在所不辞。对，这一次不需要你们杀人，我想请你们帮我救一个人。毛泽东主席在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筹备会上的讲话。论代表你的国门的，以后在我家里不许听这个。怎么，脆弱的听都听不了了？吃饭吧，吃饭吧。哎，这么多菜啊！小平安过来祝奶奶生日快乐！哎呀，什么生日啊？奶奶身体健康！哎呦，可这么大岁数了！来，妈，瞧您说的，您要是不说呀，谁能想到您有我们俩这么大的儿子，还有那么大一孙子？您出去看起来也就像40岁。妈，以后每年给您过生日。哟，可别可别，过个生日，顶咱们两顿饭钱。哎呦，这您就别操心了，这是我们的心意。来，咱把杯子端起来，祝咱妈身体健康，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！ 吃菜，吃菜。哎，妈，您来块这个。哎哎，你以后还想这么给妈过生日吗？废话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意思是你早点过我们这边来呗。你现在说这个干什么？刚才你也听见了，新中国的政协会议已经召开了。你别嫌我说话难听啊，国民党现在气数已尽，就是一块烂肉，从里到外都坏了，这样的政府还有希望吗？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。吃饭吧。我知道你要去台湾，可是你也知道我们迟早都会打过去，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你也得为嫂子还有孩子好好考虑考虑。张峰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以为你跟我下了几盘棋就能改变我的信仰。虽然你是我的亲弟弟，但是你如果还要在我的家里说这种策反的话，别怪我对不起你。